好，现在我跟大家展示我们的E9来切割这个两边牙齿的钥匙，我们这个是一个尼桑颐达的那个点火锁、门锁、尾箱锁都在这里啊。我们首先叫工作人员演示一下这个钥匙和锁。OK， 完了之后呢，我们首先要找到车型，我们有两种方式啊。首先，我们从这个汽车的选项里面，按钮按下去，然后我们找到尼桑，我们快捷搜索它是 N 开头啊 ，N 开头啊，找到尼桑日产，然后我们找到颐达那个车型啊。颐达是 T 开头的，我们快速检索啊，我们找到了啊，颐达，然后它就出来它的钥匙模型。我们还有一种方式，我们是从数据搜索里面直接检索这个钥匙号，比如说我们是专业的锁匠它这个钥匙在修改里面的钥匙号是 NSN 14啊 ，NSN 14，我们点数据搜索出来修改的啊，修改里面的钥匙号是 NSN 14啊，同样的啊，我们是10齿的啊，我们同样就也能找到这个同样的钥匙。好，接下来呢，我们要切割的钥匙，由工作人员把它夹到夹具的上一层。这个夹具要时常保持清洗啊，不是清洗，把它刷干净啊，然后把它夹平了，然后拴紧。这个时候我们就有一个情况了啊，就是说有的钥匙它磨损比较多，在不好固定的情况下，我们就会有一个辅助夹具啊，就在之前我们介绍过的辅助夹具啊，看到没有？这个辅助夹具有两片，然后再带2个螺丝啊。每次我们其实就用到其中的一片啊，大家看一下这个有一边高一边低啊，这个是怎么装呢？这个是用于固定这个两边开牙齿的这个钥匙啊，把这个固定片的宽一点的这个边啊，也就是这边啊，压到这个钥匙的那个襟部啊，这个中间这个槽这里啊，然后用螺丝锁紧，这是就是辅助固定这个两边牙齿的钥匙的现在这个钥匙夹上去是很紧的所以我们不用去加辅助夹具。然后我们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如果通过数据查到这个钥匙的齿号，我们当然也可以去手工虚域也可以手工去虚域这个号我们现在是演示切割这个钥匙，让我们自动判读我们点钥匙切割，钥匙判读钥匙判读的情况下的时候我们也会有可能使用这个定位挡片那个黑色的定位挡片你看是，比如说你夹在是哪个槽根据这个提示你钉在哪个地方定位挡片也可以用定位挡片来夹还有一种呢，就是我们这个上面还有一种它可以自动去定位我们一般我习惯于用这个，就不用那么麻烦我也是说了，这个是前端，这个钥匙是前端定位的你看这个钥匙是前端定位的不
不是这个钥匙的肩部啊，是尖尖的尖啊，尖尖的尖，不是肩膀的肩啊。只要是尖尖的尖，那个肩部定位的前端定位的就可以啊用到我们这个功能，用到这个功能啊。如果是肩部的肩定位的啊，那我们就要用到这个啊定位挡片啊，定位挡片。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去检测这个钥匙，尝试着啊。我们按下检测钥匙数据，机器开始工作。好，机器开始碰触到钥匙前端，然后开始读牙齿。同样的，它会在上面显示牙齿号。OK， 那个阅读完成，我们的钥匙被这个钥匙齿被完全的检测出来了啊。完全检测出来了。接下来我们更换我们需要切割的钥匙更换我们需要切割的钥匙放上去，固定好，固定完之后呢，我们开始点切割切割。切割这个时候呢，我们这种钥匙的由于它夹在上面有很长一段是露在没有固定的，而且它是很薄的这种我们最好是用速度最低的那一个速度最低的那一个我们开始切割。那我们点一下切割机器就开始工作。首先它会判断钥匙的位置钥匙的长短。是夹在哪个地方的它会判断完，判断完之后开始切割。同样的，我们这个上面也会有钥匙切割。
大家看一下啊，这个钥匙切割还是很漂亮的，看到没有？棱角分明，棱角分明啊，切的就像那个原装钥匙一样的啊。那 OK， 那我们加工人员试一下，尝试开一下这个切的，开的时候哇，相当的好开啊，每个手我们都试一下，相当好开的啊，你看，相当的轻松啊，相当的轻松啊。这个切割的过程中呢，由于我拍摄的时候用手机拍的，距离比较近，可能大家听起来声音有点吵，实际切割过程中给人的感觉是很舒服的啊，那个声音是很舒服的，